各位校园，咱即马开始来上课哈，大家起立。今日，大家请坐。众将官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。哦，精神真好，因为你精神真好，唔是讲你欢喜上哦，你等下要等伊厝诶。离开厝足久啊！实际上你来看吼，那你上课吼，这两年半，为2012年的1月14、15、16，第一期，甲什么？每一届咱上课，尤其是礼拜，拢一定留时间互恁翕相，袂得甲你落雨。将来毋捌离我呢，有奇怪哦。后礼拜是普通班，我甲你讲，虽然台风要来。咱要上课的时阵，台风就停啊！你看麦啊！啊，你甲看，你甲看，你甲看。所以每一摆上课的时阵，甲礼拜下晡的点半是我的课。迄当阵，恁若要转来听上新的发展，恁拢会当倒转来听啊。所以你甲看每一摆，若礼拜的最后一节课，拢坐到尾满满满，甚至有阵边啊，拢坐到挤挤挤。因为大家拢会知影讲吼啊，民政府上新的进度。即卖伫高级班内底，尤其是中国诶国情，咱高级班人爱知影。中国是一个国家，但即国家伊表面上咱读诶册讲有5000年诶历史，迄是好笑诶。因为人类有迄个文字诶记载以来啊，才偌济3000几年尔。所以你若准真真正正讲伊中国。3000几年以前无文字，伊呢也知影，迄是叫伊历史。所以坦白讲啊，中国真正历史是3000多年啦，不是5000年啦，是臭屁啊！中国的文化，敢真正世界文化，唔是三大的文化内底没有中国文化。中国是一个真残忍的国家，这个国家呐，你换朝代时喏，拢死几千万人，几几千万人，甚至死几亿个。元朝。迄个时阵，拄拄去统治的时阵啊，中国只要死一半，伊杀一半掉的。所以你会让我想象讲中国人偌残忍就好。所以你若讲台湾人伫遐，你笑想讲中国人会对你偌好，免想啦。伊的基因、伊的 DNA 内底、伊的基因内底，就是一向就是残忍。所以中国人，你甲伊做生意，你绝对袂赚钱，你绝对是土土土的。所以你看看中国的情形，真侪台湾人讲来去中国会当趁钱，我吼趁细点有可能啦。而且呢，拄啊开始伊唔捌的，你甲趁有可能啦。但是当伊若学会晓，你要甲趁伊的钱啊，很困难，甚至干呐无多甲趁伊的钱，甚至佫将你的本啊，甲你食食掉。我定定上课有讲，我亲身拄到的迄个，我伫成都投资的时阵。办学校啦，我无投资是办学校啦。台商去遐开啥？迄当阵啊，差不多已经10年前啊，伊开一个冰格。你知影吼，冰格咱是足普通诶嘛，咱厝诶内底冰箱就当做冰格嘛，对不对？中国人因迄冰箱迄个10几年前还阁足少诶，所以台商去遐去开迄个冰块厂。1公斤可比卖偌济钱，还是2公斤卖偌济冰角啦？冰块进口是日本者诶，即个冰块制冰机去做诶。拄我开始，因为伊跟我真好嘛，我班校我是当处长，我学校是真，因为迄阵我伫成都嘛真臭屁啊，啊算真红嘛，啊中国伊当然爱甲抱嘛，所以呢，咱迄个朋友台商啊。伊去办迄个冰块的工厂啊，拄开始赚足一钱，可比讲啦吼，1公斤伊卖10块啦。迄阵我甲问讲，生意安怎？哇，夭寿好，啊利润啊，我赚水钱。伊1公斤卖10块，10块的人民币就40块呢。哎呦，本钱都唔免1块嘞，所以做甲真嚣掰。拄开始的几个月，因为开始卖落吼，卖无够，赚大钱，赚大钱，台商就是安那，赚大钱就开始安那，嚣掰了。
对吧？小白，啊，那有较过分呢？等下台湾都换某呢？哎，这个大小嘛差不多呢。伊换某伫后壁，头前讲呢，半年以后，伊完工啊，阿拉完工啊，跳出去开一张同款的制冰厂的冰角厂。伊奇怪呢，伊都无机器，伊哪有法度做？中国人哦，啥物啊拢袂晓，头脑嘛袂歹。伊家己去哭哭，嘛用手工甲做迄个冰角的迄个机器，伊嘛做会成呢。伊甲既然做成，伊就甲你拼。你一公斤你卖十块对不对？人伊阿拉一公斤甲你卖偌济？伊讲我卖五块。啊，你大象要甲伊拼无？你拄仔去甲看的时阵，你讲拼啦，那我紧，我台湾来足有钱啊，拼！我一公斤卖三块。十块变三块，阿拉，你也知道，伊若一千块，伊若一个月生活费哦，人民币一千块，会当生活。你台商人民币一千块，你无多生活。你三块对不对？伊嘛知影成本啊，成本是一块嘛。阿拉讲三块，我阁甲你拼，我甲你拼一块。晓收哦，一块的成本啊呢。我甲台商讲，阿你拼嘛？我等下台湾卖厝，过来甲伊拼。你有遮憨的呢？我先甲讲几下摆，唔通啦！你绝对唔是个对手啊！你换行啦，换别的东西啦，因无个物件啦。台湾人遮无志气，我有钱啊！我台湾两间厝啊，等下台湾去卖一间厝，为着卖厝，甲伊冒着冤家。中意是台商伫中国吼，很多都是包二奶啦。啊，老爸甲因某离婚，啊卖一间厝，啊提起，搁较落来，对，搁无啊。我甲你讲，一块点没有本钱对啊。人阿拉迄个机器毋是本的呢，伊家己起起壳壳去壳出来呢，伊家己拼八角，家己拼七角，拼五角，啊你大相似。到老爸安怎？他就提钱去放人啦，这是台湾人投资的结果，就是安尼啦。当然啦，五人内底啊，包括我一个，我去办四间校啊，我想讲办校上好嘛，拢无甲人影响嘛。啊，办校是国家独门嘛，有效啊，无效啊。伊安那甲我捅，我四间校。去甲我两间是本来旧的，我甲买，啊买以后，只用付清啊，省长答应啊，啊做市长答应啊，讲没有问题都付清哦，我就开始去啊，对不对？啊台湾人那么臭屁嘛，啊土地拢划平大啦，啊起厝吼，啊中国人你起厝吼，要是用迄个啥，迄个唔是铁筋啊，迄个钢丝哦，伫做铁筋啊。莫怪伊那地动哦，学生伊那拢死了了啦。咱看拢看袂做啊，咱真正拢真正用铁筋啊，因真正用迄个烟线伫做铁筋呢。真正安尼呢，我亲眼看到呢，我哇，这看来哪会使嘞？但是呢，我好奇到有够水，是不是因的记者来看讲，哇、哦，遮水，咱台湾的记者嘛去找我。哦，你起个遮水，迄当然我是贪心，我想来贪心。我平平用遮个钱，我可比讲我平平用十亿，我伫台湾可能干呐会当办一间学校尔。但是我若用十亿去伫中国，迄当然十几年前啊嘛，我无俩十亿，我会当办四间、五间，贪心呐、啊。啊，真正我办四间、五间啊，逐间都起个有够水啦。我以前个观念。办学校爱着爱办餐厅，足大间诶，餐厅让学生囡仔食饭。那即摆咱台湾诶学校敢着办一个足大间诶餐厅？唔免嘛。但是遐一定爱办，安怎讲？因为中国太快咧，你若要来读一个册咯，都爱行足久，还是讲坐车坐足久诶。所以所有诶学生囡仔，每一个拢爱住伫你诶宿舍。啊，住宿舍你也都爱爱食饭啊。所以我甲你讲哦，我办诶餐厅哦，因为我内底有五六千诶学生囡仔。
五六千个学生啊，无可能讲分做两摆食饭嘛，十二点了要食饭啊嘛。所以我的餐厅哦，你看咱家咱这个教室啊，才坐两百几个，我五六千个啊。你想看迄个餐厅爱偌看到？所以啊，等下台湾的记者来找我哈，我甲带去餐厅一个看，拢惊到啦！哦，餐厅遮宽，啊，我算我真该计较呢。因为我伫成都咧办校吼，因也捌食过啥物胖啊，迄个叫做汉堡，我都为台湾进口机器，汉堡的机器去甲做汉堡。迄种足轰动的嘛，大家看到我那足客气的，林董好，林董好，啊，包括足侪学生囡仔，我吼伫成都咧办的时阵哦，我有对成都，迄个迄四川内底有八十八个县市是省贫，就是县县的贫困县，甲县的贫困县，八十八个县，每一个县第一名的学生囡仔，无钱的我拢甲捡来我的学校，互伊免钱读册。住三年，食三年，读册三年，啊，考大学啦，考掉，这四年的学费我拢交出。大家感觉真奇怪呢，啊，你恁当会遐好呀？其实我唔是好呀，因为普通的私立校拢真贵。迄当阵，我会记得十年前的时阵，读一个大学，一年的注册费才偌济，五千块人民币。但是我迄一学期一个学生也交咧交三万五千块，我当然会好啊！我心内伫想啊，我若培养遐善的学生囡仔，就因中国共产党所谓的又红又专的学生，该上去大学，啊是较好的大学，了后有一天因啊做江泽民，真有可能啊！因为因要叫领导人拢叫迄个较善的啊，较贤读册的啊。啊，我不是叫一挂较善的，啊，较贤读册吗？我想讲，我心内是安尼想啦，自私的想法啦。我的学生呐，有一天去叫江泽民，看到我讲，林董你好，啊，爆死啊呢！可惜我这个思想经过两年尔就无去啊，要无去，安怎讲呢？到第三年、第四年啊，中国共产党想说不对呢。是安怎？因为我的学生去入去北大，入去清华，哎，能写迄个自传对吧？一般呐，入去北大、清华的学生去写自传哦，我这一辈子最感激的人，个个拢给他写董事长林某某。啊，因其他学生拢写啥？我们最感激的是共产党的栽培，无同款呐。啊，所以因看看，因迄党委看看，唔丢起来呢。我就开始来找我，你要求要跟我合作。我讲虽然是故事啦，但是这是台商你中国拄到的情形。即马来要跟我合作啊！啊，你想看嘛？你是我，你要跟伊合作啊？袂无？袂下手，无下下手。你拢跟我同款啊！我那就跟你合作。我家己做董事长，钱我家己开，我要请啥物人就请啥物人，我不爱啥物人就不爱啥物人，噶不是？我要合作啥物物件？啊！我要合作，你一开始我跟你合作就好啊。因为多开始人讲，哎，你唔能跟阿兰合作哦，爱独资哦。啊，这讲的，这句话讲啊真对。啊，我办校主要的目的是讲，因为土地啊，一旦使用永久的，啊，你哪阵是，伫这里做变去生意的，敢若讲五十年啊，几十年尔，啊，办校是永久的，懂了我嘛不爱啊，啊不爱哦，伊就想尽办法。连咪市长来拜托，连咪教育局长来拜托，连咪省长拜托，我上专四川来自上盖好的学校，跟你合作，安尼又不好吗？当然不好啊！我即马讲话算话啊！啊，落尾啊，因阁退一步讲安尼啦，啊无，因为学校内底有共产党的党员的组织，安尼啦，你来学校内底共产党啊组织的党委书记。由我中央来任命，安尼会使无？会使无？当然嘛袂使啊！你敢袂？我嘛无爱啊！我都有一个校长嘛，啊是校长听共产党的迄个书记的话，还是书记爱听我校长的话？当然是书记爱听我的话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恁两个拢免讲，按我讲的遵守啊。
落尾啊，大家避免呢。我讲安尼，你若选举，你敢选出来，唔是我甲你指定的人，当选啊，我马上甲免职。啊，若免职就无头了，啊，无头了就唔是我校的员工啊嘛。所以我就我指定讲校长做书记，因为大部分校长拢是共产党员较济啦，啊，就无法度嘛吼，啊，就爱听我的，这是我错误的地方啦。啊，然后呢？这代志发生了半年，哎，有一天，学校的会计出现一张照条，内底讲学校欠伊十万块。我欠你十万块，我无甲你借啊，有啊，恁学校以前甲我借的，因为中国唔是用签字的，转音啊，拢用音啊转的。但是我讲啊，钱都付清起来，你若过来偷这个。伊讲无管啦，你都好有等于啦，你都爱照付啦。哦，我一摆来两三张呢，有十万，有二十万的哦。你要付无？要付会举手？无爱付会举手？然后你拢甲我同款，就是错误在遐呢。我嘛无爱付啊，我就去甲投啊，去甲投迄个市长、调省长啊。我甲投，我讲啊，恁当时甲我做证讲，我已经付清啊，我啥来阁付？伊哪甲你讲呢？这中国的政策啊，伊讲哦，啊，董事长啊，你赚了那么多钱啊，为了社会的稳定，你就吃一点小亏吧。哎，咱为着讲吼，好啦好啦，啊，都省长话你讲啊，啊，市长话你讲啊，因为我当时去吼，足风光啊，拢甲你请啊，啊，所以呢，这十万二十万哦，我来，家里去行李，安尼有爽无？计较啦。行伊，今日行伊，过两天啊，过来十万、二十万，过来，白张呢？那还有？啊，甲会计讲，会你甲查下咩？啊，无啊，账里面没有啊。啊，你要行无？要行个举手，我爱行个举手。我甲你无同款，我要行，我好稳定啊。啊，无你那遐人哦，食饭饱哦，无代志好做呢。啊！一干干，迄董事长诶，门口甲你坐呢。啊，哈坐学生，你甲你看，敢袂看口诶哦？好啦，好啦，行啦，安尼安尼，我行啦。但是利息钱哦，算较俗诶啦，会使无？好啦，利息钱算一半啦。安尼，我就是讲我占便宜嘛，对不对？算一半利息，算一半。啊好，搁两三个，过来，十万、二十万、三十万，过来。我啊，这是安怎哈？我讲袂使咧，我袂当安尼。即马叫来哦。无算利息的啦，若无要算利息，我才行你啦。啊，无我行啦。安怎讲呢？好，啊，你要行无？手行啊，你去讲咧啊。无算利息行，过两三天，过来十万、二十万、三十万，过来，无同款的哦，无同款的哦。这些哦，我两要避免啊啦。我安尼啦，拍八折啦，啊无买买给你啦。好。怕八折，甲讲好呢，好便宜。过过一礼拜，过二十万、三十万，过来啦，过几啊张呢？哦，夭寿啊，这是偌济啊呢？后壁是啊，那有诶拢摕来，啊，你别甲上讲。来这边较烦咧，怕对折才要便宜啦，啊无歪啦，好。怕对折嘛行咧，我甲你讲，迄阵我就知影讲害啦，我戆啦。我叫我骗起来了，我未使行啦，已经去现已经行老多呀，行千外万呢。人啊千外万的乘以四，才五千万代票呢。你偌好呀？安尼行你敢会也话？啊，一礼拜就来，一礼拜就来。啊好，即马歪行啊，对不对？即马行啊对折了嘛吼。好，啊即马歪行啊，后礼拜搁较烦。来一摆，内底写四百万，借条四百万。好、哦，这边我就非常的邓多啊呢，我可以请省长跟市长，你们告诉我这个我要怎么处理啦？赶快一句诶，董事长，为了我们社会的稳定，你就委曲求全吧。我不还，我不还行。我迄支票，我甲等下伊，我不行，无要行。
行啦，我讲，你敢讲你这四百万的支票，你是当时安怎借学校？你是现金来学校的吗？为对一间银行转来？我甲你查嘛，四百万足多呢。伊安怎甲你讲的？我没有，我不是拿现金。啊，没有没有，因为我不是由银行转过来了。哎、欸，你知啊？你若捌去中国的哦，中国哪有可能给你一摆领四百万？无嘛，对不对？我按、啊、你这个钱从哪里来？你外分多？伊安怎讲呢？这是从我家的那个床头柜下面拿出来交给你们的。你用想，床头柜，因到一集四百万坑伫床头柜，啊，摕来借学校。我当然不爱行啊！啊，不爱行哦，哈，你不还啊？没有关系，就等于我想安尼好啊，安尼，但是解决了哈。不是，伊摕这个四百万去换你，换你免加传哦，不用传哦，免讲叫我去解释，都免哦。换你判决，董事长你要先还。我讲你在干嘛？我为什么要还？因为等你还了，如果有错误啊。再来诉愿，肉包子打狗啦！你说完干有好？啊，钱好伊去啊！你摕倒转来吗？我就无爱啊，啊无爱，我可以投，这边投无好啦。所以去年过年啊，甲用绑票的，绑票我啦。你不爱行啊，甲你绑票，绑票去派出所，唔是派出所，迄是我甲怪去的。我该安怎怪呢？我算头脑真好，啊！伊遐足毒戆的呢。我讲你要钱啊，要命！你若要命，无你就一刀给我就算了嘛。啊！你若要钱吼，我钱拢藏伫法院。啊！你喊我做伙来，啊！我叫法院领互你。相信呢？啊！伊讲多我礼拜，礼拜法院让你上班，全世界无人法院上班的呐。但我唔知礼拜我袂记得是礼拜啊。啊！竟然。去换你的时阵啊，透早吼，我因为迄暗去白伫迄个厝内内底嘛，隔天刚未等咧天光吼，吼马上就去啊，两个绑匪到阵，去的时阵哦，我首先我有敲电话给法官啊，啊我电话别人讲嘛吼，我法官我有很重要的事情啊，我要跟你商量，请你到法院来，礼拜呢法官拢谁来？我们站在走廊啊，那两个绑匪都站在我的旁边等啊。法官一个礼拜，看到他们两个怎么说，哦，你们两个来啦。意思你听吗？熟悉啦。啊，我看都，哎呀，心就冷去了。法官说，来来来，到办公室来坐。去办公室，我坐在对面。啊，那两个吼，我讲你这两个是不是叫他们远一点？我有事情跟你谈。啊，就叫那两个去坐一边啊。啊，我就摕纸甲笔甲写，我甲写讲吼，法官先生，我被绑票了。啊，就拄好伊。这法官吼，偌要求嘞，讲甲那两个，你们两个过来。他说你绑票他，对不对？哇，我甲伊讲哦，我遐么糊涂。那两个全站出来，要起我来吼，想要甲我拍。好佳哉，天助我也！拄好，因为这个法院的边啊，拄好是警察局，啊，警察局内底警察真济，因拄好咧进进出，拄好两个警察到遐，我随甲好啊，啊，警察就冲入来。安尼呢，阮三个，下面两个绑匪甲我，嘛随掠去派出所做笔录。哦，救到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是我安尼拖款的野手，啊，无拖款的野手，恁足巧的呢。我想讲警察来，我已经拖困了嘛。无想讲你敢问迄个病人问问的，我目睭安溜的讲，嗯哎，啊，伊两个绑匪奈离开，我讲哎，那两个不要跑掉了，无爱插我。问问的了，甲你讲哦。董事长，我宣布，我们必须保护你。啊，保护我？怎么保护？铐起来，去送去伊的迄个看守所，给我包庇，所以去看守所。
哦，那我是你哈、哦，你也跟我同款。啊，我昨下去当阵吼，我昨下拢不爱讲话。我一世人哦，头一摆入去监狱啦。啊，入去监狱吼，不过人算袂歹哦。伊甲我送的监狱是查某的监狱，因为惊讲我入去向拍。啊，佫叫一个吼、哦，来做我的勤务兵同款啦。迄足寒的。十二一月初的时阵，足冷足冷的。迄人家吼，也无烧水，也无啥，但迄人真正对我真好，用迄个啊做迄个保特瓶吼，灌迄个烧水，来甲温暖迄个我的棉被，叫关十五天啊，保护十五天啦，啊了开始软禁，四个公安，两个一天，两个一天。好，光冷静才半呢，我就走回来。后壁都未当阁讲啊，阁讲咧浪费上侪时间咧。我同款的这个咧，我白讲一讲。新光集团伫中国去用正去。最近太平洋百货伫成都嘛是成都啊，嘛去用正去有无？你拢看到报纸啊？太平洋其实。成都和成都商场家，迄个我嘛足熟个呀。迄当阵我的关系当然是真正是不错呢。迄当时投资嘛做成都商场迄个阵伊上市股票，我食一半呢。迄个时阵呢，所以我有那想想讲吼，其实我若卖嚣卡称啊，若卖大力个反对，我要过真好日子真简单呢。因为赚足侪钱嘛，但是落尾啊，我可以冷静半年以后，我家己感觉讲，我无走，我的性命会无去，足简单嘛。伊只要法院甲你判讲哦，你欠因的钱，啊，你其实无哦，你无欠哦，但伊甲你判讲你欠伊的钱，你百口莫辩，都甲你清算啦，啊，清算。中国青菜村，迄、那个青菜，你也家己买呢？一人两块呢？我无甲你骗呢，要甲你青菜，你都要买青菜呢。各位，迄款的国家，较会使去。你若讲要去遐佚佗，我无意见。但是你去遐要投资，要去创啥物物件，赚小钱有可能。但是我甲你讲，当你的企业若做大以后，我给你保证100%，不是99%，100%都会去吃去。郭台铭，我老早就讲过啊，伊早晚呐，有啊，伊即摆几啊间拢是去收去啊，几啊间呢？但是伊是安怎？因要搁去，因为伊用的工人太侪咧，伊是赚足少的钱啦，伊是赚人工足薄的呢。一个手机赚几块银？伊是趁迄个积少成多迄种的呢，都讲较歹歹势，迄有一点血汗工厂。但是呢，伊有趁钱，但是伊有趁钱，我认为哦，他的压力啊嘛非常的大。所以我也跟你讲，我有一个结论：中国绝对唔通去投资啦。你若去投资，你是早死甲晚死尔尔啦！啊，有人讲哦，啊，我台湾嘛未使投资啊。台湾毋是未使投资，是台湾的领导者无一个好的领导者来带领台湾这条路免啊，佮行好着，行好出去。我常咧讲，台湾的农业会当做甲真好，啥代歹做？过去金蕉卖甲有够好，赚有够侪钱。那也不爱创。台湾的农业的技术，一粒细茄，敢那一个囡仔头遐大粒的，有够好食。那也不爱，那也不爱去送去日本，送去对，甲人讲啊。因为中华民族结一个亏啊，中华民国是中国嘛，啊，中国甲日本当然无往来嘛。咱台湾民政府是照国际法，咱找到这条路。坦白讲啊，这条路其实老早就伫遐啦，是咱台湾人袂晓去找尔尔啦。从以前68年前的时阵，
美国就甲咱暗示有够侪摆，咱家己袂晓去找啊。拢要用感情的方式来讲咱台湾的地位，所以你六十八年来你行袂出去嘛。啊，用上介简单的方法，伫咱台湾骗咱台湾人嘛。台湾爱独立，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。我问你，台湾若真正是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啊，请问你国你拼啥？我们在拼什么？已经是国家了，你还要拼吗？免啊，那就拼要拼啥？你的国家你搁拼啥？所以你也爱知影，台湾不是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台湾的名嘛不是叫做中华民国，那将来名不是叫中华民国。所以2006年10月24日，咱去控告美国。2009年4月7日，高等法院判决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承认的政府，本土台湾人生活在政治的联合，承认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。要求第五点，要求美国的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原告。所以为2009年，诶，这个叫做4月7日判决以后，8月7日，美国国务院宣布放弃抗辩权。什么叫放弃抗辩权？就是伫司法攻防内底，对方已经投降啊，无条件投降，你讲的拢对，我拢承认。但是法院伫10月7日，伊个宣布是啥？定案。定案是啥？暂停审理，本案暂时驳回，暂时停止审理尔。为什么暂时停止审理？因为咱个要求你尽快爱还给我啊！美国愿意甲你问啊，你准备好未？2006年到2009年的10月7日，我们没有准备好啊。咱无人啊！迄当阵就是要甲接政权，干那我甲228个人，安尼尔，安尼是咩啊？接政权。所以美国讲，你甲看中华民国当时600万的人口的时阵，单期带1000个的公务人员来台湾接收，啊，即嘛2300万，啊，你讲，你来训练偌济人？应该3000几个就有啊啦，才4000嘛，对不对？那是数字为何来的？所以讲，你台湾民众爱统治什么人？统治台湾人嘛。因为台湾即爿南叫南南的吼，也有台湾人，也有中国人，也有流亡伫台湾的中国人，也有外国人嘛。安尼你变哪混？所以真济人混合在台湾里面，所以台湾没有办法公投啊。公投就是啊，啊，赶快的认证，赶快的种类的人，才有法度公投。啊你。你若不是的时候，你咩公投？所以美国说不准公投，原因是这样，未当独立，希望未当独立。法理上，台湾这块土地《马关条约》，大清的大皇帝将台湾配偶永远挂念乎日本天皇，所以这块土地是日本天皇的。所以你来看哦，外口包括长老教会有一派讲，台湾民政府伫主张讲台湾这块土地爱还乎日本。你讲安尼对唔对？对的举手，唔对的举手，啊无意见的举手。你莫讲你不爱举手，你一定爱举手啦。还给日本对唔对？不对，还给日本天皇啦。日本天皇甲日本政府是无同款的啦。啊，腿下面的啊，伊无读册啊，无来受训啊。文州甲你写讲哦，啊，台湾民政府讲主张台湾要还给日本啦。咱当时讲要还给日本。咱免还给日本啊！那是日本天皇的臣民，我那就还给日本。日本是国民尔呢，阿伯那要管你呢。我为什么要还给日本？我们是还给日本天皇，日本天皇袂甲你管。最多就是安尼啊！啊，日本天皇就一定爱任命咱台湾这块土地家己管家己。当时任命咱的内地有一人出来做知事，还是总督。阿伯是会惊安尼啦。唔是讲要还我日本呐、啊，啊就一寡无读册，敢那听一半。哦，迄、那个林某某主张讲台湾是美国一个州，我当时有讲台湾是美国的州，台湾永远不可能成为美国的任何一个州，因为美国的宪法无这个规定。哦，公道就好，啊，若要公道吼，要变做美国的州，我讲日本人先变做美国的州啊啦。
全世界大家嘛想要变做美国的酒。波多黎各经过百几年啊，美国占领，波多黎各投票投有够侪摆，因都不爱变做美国的一个州咧，啊嘛不爱独立，伊真巧呢。你知影吼？1898年美西战争，西班牙伫1899年的时阵将波多黎各、关岛、古巴甲菲律宾割让予美国。为迄个时阵到今嘛为止，波多黎各不爱独立，啊嘛不爱变做美国的一个州。我甲美国伫接触的时阵，有几下摆有人甲我讲，这个波多黎各很可恶。我说为什么？他一直不肯独立，啊也不肯变成我美国的。伊呐变做美国的州，伊呐交税金。啊伊呐独立，美国免管，不爱独立，啊嘛不爱变做美国的州，啊怎么办？我每年美国要变预算给他。啊，可以做兵啊！伊那哩欠米，还要求平单，伊那哩欠啥都爱回啥呢？敢那是因阿公共款呢？我讲啊，你甲我讲，这是你暗示我台湾吗？伊听你讲啊，系啊，伊讲了唔对去。那去年，伊吼，去年甲我讲吼，我今年我一定要逼那个波多黎各哦，一定要做一个选择，要变成州或者要变成独立。所以他公道啊，几下摆拢未过，好不容易去年啊通过啦，通过讲啊啦，波多黎各吼，安尼我变成美国一个州好了。哎、欸，你被变成州的州呀？美国国会也未同意诶，美国国会会去算盘去算呢。要是哦，你波多黎各当年爱该补着这个钱，伊讲怎样不爱通过啊？啊，不爱通过好啊，你不爱通过啊？波多黎各啊，不爱通过啊？我来欠你，你来啊？咱台湾人爱较巧诶，既然你美国军事政府占领我台湾，旧金山和平条23条讲诶，台湾人讲一直要发独立，你要独立无？要独立会举手？啊，无会举手？我若无甲你讲哦，恁若讲未啦，我甲你讲，你莫甲我骗啦。我若无讲起来吼，你听哦，你拢讲未啦？独派以前就甲各位讲了去啊嘛。你独立哎，有啥物第一好啦？哎，独立嘛，美国一定足爽的，讲赶快让他们独立。啊，你独立咩啊？你台前台湾爱做啥？第一，爱去做兵，爱保卫国家。第二，爱缴税。第三，爱买武器。我甲你讲，你武器哦，你永远买拢无多买到上新的啦，买袂了啦，有影你讲得对啦。即马敢有囡仔要去做兵诶？我要做兵压手，要去做兵呢哦，哦笑对啊。但是咱以前打拢去做兵呢，啊你拢都笑的呢，我嘛笑的。以前拢两去做兵，咱拢欢欢去做啊。啊，无啦两当尔啦，卖讲三当，两当就两要做袂煞去啊，还三当可怜，哦可怜。所以我甲你讲。做两单，做三单，后摆爱赔无？爱找什么人赔？对啦，不是找中华民国，找中华民国无效啦。啊，大家都唔知影呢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你去游行向中华民国抗议，有效吗？无效嘛，因为伊的头家是啥？是美国嘛。我从以前一直话，啊，但是哦，游行示威拢去甲中华民国抗议。啊，美国吼。一定足爽诶！哈，这狂棍真戆腿诶，搁你行街路啊，行啊后脚断去诶，啊后行街路行起后车弄死诶，啊拢无透底诶，无当好透诶呢。所以法律若无清楚，你就去用欺负，你就去用假假。所以你来这里上课是正确，你知不知？迄本册买等于是你的圣经啦，我跟你讲啊，内底有问题，拢有解代志，咱甲你解决。台湾今日为止，台湾的到今天为止，过去无人知，但你即摆你用知影，知影以后，咱就爱较巧诶，你唔通出去，恐阁煽动咧，你就阁对咧行，啊，迄都咱的阿公啊，啥物人，咱的阿姨的啥物后生，都出来选，啊，甲当一个票给伊啦。所以是安怎，即政治人物足爱参加丧礼。啊，去参加丧礼，大家拢足好哭的。
啊嘛，祝福甲你行咧，行到有够地，啊，你看到感动诶。啊，都阮什么人哦？那过生日时阵哦，我都来行咧哦，啊，啊，红包遮大包啊，啊，选起就来转互伊。我知影，白包啊，对啊。啊，我讲红包唔对啦哦，白包啦。迄个花莲迄馆长听讲吼，不管什么人，那过生日要甲你送一万。所以一算计就轻松的了。我不讲人哦，但系讲人就牵涉到诽谤去啊。弄上一万呢？你讲野条啊？你甲想看卖啊嘛？你全花莲嘛才几万人尔嘛？甲你上一万，迄一万上来，恁家的票拢伊的啦，建出来嘛掉。啊，你拢无想讲你收迄一万，啊，你爱了偌济？你唔知你爱了偌济啊？所以台湾人讲就是讲这个所在啊。所以我以前讲，你也看吼，最近马英九佫讲啥？我是中华民国的总统，来自台湾啊，夭寿。中华民国总统就中国的总统啊，跟你台湾什么关系啊？来自台湾呢？啊，台湾人就是自我，啊，对，自我催眠。哦，台湾总统呢？所以我来讲，中华民国一自称一叫做啥？台湾总统。所以你个想法咩啊？台湾很主席，你一定要照战争法，战争法规定就讲，从占领地区的老百姓，家己本身要成立民政府。这是法律规定 ，civil government， 民政府，你敢讲平民政府也可以，民政府也可以。当年伊拉克美国甲占领，用伊拉克民政府；琉球美军占领，琉球民政府；菲律宾美国占领，不是占领，迄当时割让给美军啊，伊嘛是赶快有成立民政府，所以。你若读这战争法，你就知影哦，原来老百姓家己会当成立迄个民政府，啊，那台湾叫做台湾民政府，琉球叫做琉球民政府。所以咱的台湾民政府为成立到今日为止，中华民国未当甲你处分，未当甲你讲啊做任何的这个刑事以上的处罚。原因是啥？所以内政部中华民国内政部有出一张公文，才两年前啊。讲台湾民政府不是非法组织，哎，不是嘛？这不是非法组织。哎，迄要求人家中国人足够勇威呢，不是非法组织，敢叫做合法？伊不爱甲你讲啊。但这无唔是非法组织啦，那是完全符合国际法的组织啦。所以你讲今日敢有人甲你处分无咧？叫第五行啊，流亡政权对台湾平民，迄当多开始名，咱叫台湾平民政府啊，台湾民政府的解释，这张公文啊，你若要摕吼，会当等于找恁的首长讨啦，较清楚啊。安尼你有清楚无？有清楚无？安尼你有足稳的无？当然足稳的。过来，咱台湾民政府甲台湾政府这两个职责。美国荷兰的呢？有无？有这只？来，那个啊，做咱的那个电脑的控制，出来给你看，你有看啊？这叫台湾 Government Foundation， 台湾政府的基金会，台湾政府基本就是台湾政府啊。但是还佫较早，佫一张叫做台湾民政府，佫一张叫做台湾 Civil Government。来，台湾 Civil Government， 迄张我出来，这已经有注册啊呢。哦，你看啊、哦，他这 TCD Foundation， 你看，喂，咱自己家是有人给你保障呢，不是没有保障呢，不是你清清菜菜，你自己家啊，我再来清清菜菜给你讲，讲你有保障，不是这样呢，我是完完全全有保障，你自己这个所在，你的身心的安全，美国爱给你护证啊，所以你躺下，你就知影，你有几点。你伫初级班内底，你所通的上界重要的两点：第一，占领未使移转主权；第二，流亡政府未使就地合法。你伫高级班所通的
三点。第一，台湾民政府、台湾平民政府，也是讲台湾政府，拢是伫美国官方正式注册。这袂当计算的呢。咱外口的机啊，迄机啊，毋是乌白餐的。咱即马已经，你伫初级班的时阵，美国政府拢有送你一支机啊，有无？你即马，你叫伫遮高级班，我有甲你鼓励讲，你若买一支期间，佫送你一支民政的机啊，有无？我甲你讲，你迄两支机啊，恁家门口佮拆落去，警察绝对袂入来，迄辟邪用的呢。咱外口拆迄三支机啊，警察毋捌入来啦，已经拆要两三年啊，这拢真的啊。啊有诶啦，计算啊，啊有人甲恁检举啦，检举讲安怎安怎安怎，咱看到迄个机啊，看看，转去。咱是美国军事政府所指派呢，所认定的呢。因为咱甲美国讲，我要训练四千名，我若无一个安定的所在，无一个安全的所在，我怎么去训练呢？啊，哪里老早为第一届就掠了了去啊？讲，互你训练到今日。所以我常咧讲，咱高级班的学生、学校员，恁后摆拢是咱的台湾民政的上个基本的官员，高级的官员。你以为讲我读初级班会使？会使？当然，迄个官员的职位会较低，无定是里长啊。但是你若考高级班来，就不一样啊。所以你等于会记哩，爱运动啦，活好较久咧，活得越久，领得越多，安尼有无？啊，若要活得越久啊，我劝你讲，每天早上来这里跑步。哦，有啊，嘿，安尼好，安尼活足久诶。所以，这毋是甲你开玩笑，我伫讲真诶。我跟你讲话，没有一个是假的。我逐项拢讲拢真的。我若徛伫这个所在宣布，拢是正确。所以有人讲中国即个足强的航空母舰，中国有航空母舰有啊？有会举手？啊，无会举手？即个拢唔敢举手，你讲咩？韩国即个中国的航空母舰啊，其实唔是航空母舰啊，伊是叫做。海上旅馆呐，迄架航空母舰偌济钱买？$2000万呐！啊，你知影美国的一架航空母舰偌济钱？69亿美金呐、啊！奇怪，2000万咧买，会当买航空母舰？咱嘛来扣钱嘛，我都去买咧。迄2000万的美金所扣的，就这架，这架我甲你讲哦。中国买了要塞回去中国啊，用年半的时间啊，无人要过啦，啊，佫开足侪钱啦，干那开伊迄费用啊，超过2000万美金啦。伊即只买回去哦，缺点足侪，我讲互你听，你要听无？第一，伊的钢板唔通歹，钢板哪歹啊？伊中国无多做，你唔通看迄个甲板呢？伊巴都做迄个甲板呢。过来，全世界11个国家有航空母舰，干那一个国家的航空母舰顶管无飞机，名叫做中国。你有看到飞机吗？有无？很小，根本就没有。航空母舰无要坐飞机，无要坐什么物件啦？是安那巴都坐飞机？因为飞机吼、哦、要飞起真简单啦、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要下来啊啦，迄速度遐紧，噗一撞嘞就海底啊。所以飞机若要降落的时候，一定爱后边有一个拦截绳，有啊？你唔通看迄拦截绳呢？中国巴都做呢？啊，中国甲日本讲，我甲你买，日本讲我买袂；甲印度讲我甲你买，我买袂；苏联买袂，无人要买伊啊，看伊人员偌歹就好。啊，所以佮即摆伊无迄个拦截绳，爱做比方啦，表演特技。
叫迄个空军，迄个几啊几千个、几万个空军啊，技术特别好的一两个啊，表演特技，就是安尼紧急刹车。我呢又盯着一届两届啦，安尼对我讲，我们也可以降落啊，啊，但是无看，你有看哈？这飞机后边这机哇，要降落的时阵哇，这机哇，爱来救，爱甲救，你有看无？那无迄条锁啊吼，飞机降落一定落咧海内底。所以，伊这是上界大的这个缺点。过来第二个缺点，航空母舰是一只足大只呢，足大只人晒出去，人敌人的雷达会当甲吹到，对不对？干那伊本身啊，伊无迄个啊做防伪的雷达设备，无迄个迄、那个。迄、那个，人美国的航空母舰吼、哦，表面上你甲测到讲伊伫即个 A 点，实际上毋是伫 A 点，实际上是伫 B 点，真正位置伫 B 点，有迄个雷达保护伊家己本身的位置。中国呢，伫对就是伫对啦，根本就无啊。敢若秘书，即、這个美国有迄个 F-22 有无？尤其有迄个隐形的战斗机有啊，中国嘛去做两只，迄当阵伊敢做一只，大概外口叫伊做一只，但美国就甲咱偷讲，因有两只。但是伊有两只迄个隐形战斗机啊，特别大只。啊，所以伊讲吼，我真欢喜哦，伊在做好伊的飞哦试飞啊，啊，这机器啊美国偷摕，啊，但伊试飞哦，啊，美国就在笑，你甲我讲，伊讲吼。这哪里是隐形？无唔对啦，飞机的机身是隐形啦。无想到伊迄个后边 engine 呐、啊、会足大杠诶，飞起来落伫红点，这是我们打靶的时候用的。所以比迄个中国做两家，你还不爱去做啊？所以你唔能就是这高科技，我讲高科技啊，美国甲中国上少双方差60年。你唔通看咱怎咧用手机呢？手机还未变成老百姓咧用的时阵啊，才30年前啊，中迄个美国就已经咧用啊，军队咧用啊呢。每一摆中国迄个美国的军队无爱用的物件，才放出来给你用呢。你是要甲美国比啥？所以你免烦恼。所以莫怪奥巴马甲习近平讲了后，习近平一两个人讲八点钟呢。两个查甫人讲八点钟后，这不简单呢。我唔爱有机会讲甲一个查甫的朋友哦，讲八点钟后呢。甲阮太太有啦吼，讲较久都甘愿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恁不爱讲话，恁拢无太太哦。啊，无啦，佮恋爱时阵也无。无吗？人阮有啦。我跟你讲，两个查甫人伫农场讲八点钟久，你讲啥物物件？讲八点钟久，美国是惊到要死，下面日本惊到要死，美军甲敲电话甲问讲：欸，啊，你们去探听看卖，到底你讲啥？奥巴马甲习近平讲：欸，啊，你要做一个强大的国家，伊像中国，伊不讲要中国要崛起嘛，有无？伊就甲伊讲：你可以崛起，但是你要遵守国际法。你若无遵守国际法啦，我美国第一就甲你反对。落尾啊，习近平有同意，所以你来看哦，伊访问以后，回去，伊去马上去广州，《广州日报》随写一个头条的报纸，伊讲哦，中国要发展啊，未使牺牲任何个人的性命。你唔通看这简单的一句话呢？发展不能以牺牲生命为代价，这意思什么名啊？我跟你讲了，中国已经跟你宣誓，跟你台湾人讲，我从今以后绝对不会再约谢你台湾人，要跟你提台湾啦，美国战争啊啦，啊你免怀疑哦，你免国惊啦，免惊讲中国会跟你拍啦，伊跟你讲的啊，啊所以习近平就甲讲哦。这奥巴马一讲哦，习近平是我所看过非常有果断能力的中国领导人。
好啊，让伊去学咯啊！啊，咱呢，因为咱捌法力嘛，咱徛到边啊看到，因为咱啊，咱较细汉，不过咱讲的话拢足有力的哦。咱每一条拢是法力。我甲美国，我甲奥巴马讲啊，你如果再亏待我台湾人，我不排除搁再甲你告一摆。所以因讲，冇派人讲啊，你免告啦，你告我知影你会赢啦。你何必浪费时间呢？我都直接甲你办办的吼，你买啥物物件我都合理就好啊。我安尼好。所以呢，咱的真济东西嘛，来遮受训哦，我受训两三工啊，是一两年啊，都拢要跳出去啊，要创造一个台湾政府。我甲你讲啊，学师傅，咱台湾人讲爱学偌久，三年四个月对嘛？啊，学两年话要跳出去，敢袂使？啊，袂使啦，功夫还阁无够啦。那要跳出去，敢若一人会当跳尔啦？咱的潘副主席啦。伊是两千块人哩，甲我斗阵去今日啦。啊，足认真嘞！我所读的文章，逐项哦，吼，伊读到足焦济。啊，做个 PowerPoint 哇，有够水，我哦，我哎，你要甲我拼倒的款哦。那迄种的吼，光跳出去做台湾政府，台湾政府嘛唔对，啊个台湾民政府嘛靠一寡道理。啊，半天山的人出去，讲要拼做台湾民政府，还早啦。我讲，我根本就看不起，还早啦！这个法律里的这么深的物件，哦，你三天两天你都要甲学过，你一天写一篇文章，遐我看卖啊，照法律来写。台湾的问题是非常的深呢，你唔能叫伊讲真浅呢。干那一个旧金山和平条约叫你翻译，你就无多翻啊！我跟你讲，咱遮久啊啦，旧金山和平条约。为1952年4月28号生效到今日为止，什么人捌将旧金山和平条确确实实一字一字甲翻译个清清楚楚？没有，甲咱台湾民政府写个足清楚的。谁来讲？敬拜中华民国的人拢讲啥？日本已经放弃台湾主权，有无？第二条 ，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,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。大卫有跟你写讲放弃台湾主权呐、啊？大卫啦，写在哪里啦？对啦，对，写主权呐、啊。主权的英译叫做 sovereignty。明明都无写放弃台湾主权，迄是 right, title 甲 claim 是啥物物件？迄是最领土。A 一种的管理权跟放弃娘娘啦，放弃管理权跟放弃主权是无同款的，伊主权袂当放弃哦。日本天皇有主权，日本政府有管理权，日本政府敢若放弃管理权，所以日本政府后摆袂当管台湾，啊袂当管台湾，啊日本天皇有主权，安尼变安怎？互你台湾人家己管家己嘛，意思就是安尼嘛，这简单啊。所以拄啊开始讲的时阵，台湾人无啥人知影啦。啊，一挂人无读册无要紧，煞来搁甲骂到要害。我拢不爱甲骂啦，我拢原谅因啦。因为英语唔来为台为对读嘅，你唔通叫是英语真简单呢？捌读过英语嘅举手。就讲歪假只嘛。请你的台北，你就不要讲啊。请你的台北是中华台北举手，是中国台北举手。我要过两句加手，你好吗？Chinese Taipei 就是 Chinese exile 流亡 government 的政府 in Taipei 啊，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啦。啊，佮头尾佮你剁掉，佮你用两字佮你讲尔尔。啊，侬家己叫是讲家己计较呢？你有看无？我讲的时阵，反应无啥讲呢。但是蔡英文有一摆讲吼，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，哦，大家欢喜噶。啊！我讲的拢无准绳呢，真正有读册，讲的拢无准绳呢。啊！我就爱足可怜，定定在徛伫遮，两礼拜一礼拜徛伫遐上课呢。啊！恁哦嘛无较好心呢，上课嘛人较济人嘞，好我做一摆讲我煞。啊！一摆拢要七八十，哦，他家有够冒的烧呢。啊！但收这嘛袂使，收这话美国讲话啊，美国讲，你在干什么？伊有一届哦，国际班来300个。
啊，三摆吼，啊，我是讲啊，比我无讲，啊，甲分做两班啊，再一班啊，楼下诶，迄边一班啊，啊，用视讯啊，哦，迄下晡美国电话来，诶 ，Brother， 迄无准绳啊，我讲小等咧，你无讲啊，你属性无讲啊，你若要无准绳，后摆才无准绳啊，算去甲头家补一摆啊，咱后礼拜阁是托级班啊，我唔知要阁几个啦，啊，若阁七摆十个七八十，我会讲死，我无甲你骗。所以每一摆呢，我顶两下礼拜拢拿哦，发炎啦，啊发炎到吼，无法度讲啊，一半落去落台呢，啊即摆呢，佫恢复去啊，我是金嗓子啦，好不容易又恢复啦，但是呢，欸各位，大家来帮忙好唔好啊？欸，我讲要帮忙啥，阿伯讲恁拍手要创啥？拢假啦！真正拢假啦！我是希望讲哦，咱后礼拜破两班啦，拜六号较侪人咧啦，较紧的四千人好够啦。大概拢嘛讲好，为第一期拢讲好，讲到今还阁还未够量好吗？七八十个，七八十个，哈，忝死咧！今日讲到拢无声去咧，所以吼、哦，美国一定会来，你免烦恼，唔来咱阁较够啊。你拢袂记咧？咱有一个武器足好个呢。我无部队，我无钱，我用啥？自己逼倒啊！自己逼到甲过到迄边去啊！过到吼，过落去也免做总统呢。伊要选举的时候，毛派人伊小弟来甲咱讲呢，两届呢。卖个过啊啦！阮哥哥伫选举，你嘛较好心呢。我可以啊，啊，你也答应我啊。啊，所以呢，咱就一行一行，直直做，直直做，直直做。为以前到今日，咱拢是照正常啊、正常的进度伫进行。咱无偷食步，爱上课的咱绝对无偷食步。啥呐？咱拢现场实况转播呢。每一届咱咧上课，拢几只个人去看，你敢不知？每一届咱的网站拢有一万两千个，甲一万六千个，逐天的哦。但是各位，你有逐天看下手？你啊，才几个尔尔。安尼有一万六千个，一万两千个呢。你若搁加落去，咱就超过两万啦。安尼好唔好啊？哎、你唔能我白讲啊。好个举手。你若无影巴肚疼，我先跟你讲啊。你拢我白甲我骗啦。恁吼真正，我有法想想啊，咱个当前哦，真正我白骗啦。好啦，我只有相信你嘛，对不对？我敢有法度，我没有其他的选择嘛。我着尽量靠靠拼。咱起码有这个。国际班哦，差2600人，还要卡1400个，啊，初级班是已经有3000，差3500，还佫差500，哎，3500，几万啦？有影多少？我要我就催你，我跟你讲，希望安尼啦吼，哎，对吧？这拢袂骗啊！因为人讲，你去甲你的朋友讲，你的朋友讲，啊，你去用骗去啊啦，还诈骗集团啊！啊，你甲讲，你拜托你甲讲，啊，伊甲你骗啥？我去遐去住，去遐食，本来就爱交钱啊，民宿嘛。人无甲你骗嘛，人甲你骗啥物件？你钱敢交我？无呢？你伫遮食饭，我嘛你交钱呢，大家拢交钱呢。咱伫用人的所在呢，人家头家无甲你合股东呢，啊！即有个人嘛，足无良心诶！哇！啊，即期遮侪人啊，遮侪人啊，即个头家无提钱出来分，啊！你了钱诶时阵，你拢掂掂咧吼？人伫甲你创即个便所，甲你逐项拢创啊好势好势，你想讲遮我都趁钱啊？爱有良心啦，真正爱有人无可能啦！你看嘛知影，即本来拢房间咧，拢讲掉诶呢。叫你讲，你敢讲无？这头家吼足甘心的呢。阮看看的时阵吼，我讲爱教训吼，啊无教训免啊上。伊讲啊免啊做教训，我讲这可能爱讲掉呢。阮大家转去，隔天刚讲叫阮过来，你来看，来看要求讲了了呢，家己讲了了呢，哦足感动的，所以大家同志好。
我若决心，我嘛要来牺牲。所以2011年的1月14、15、16，咱拢直接开始上课，以后两礼拜一期，两礼拜一期，无休困。所以后礼拜咱是初级班啦。所以当然啦吼，我是较无希望讲，唔是讲袂使啦吼，我是较希望讲叫一寡少年来，因为咱即摆有个暑假嘛，和少年囡仔来读，因为因过去读的历史都是不对的，什么光复节啦，吼，什么啊做二二八安怎发生，拢搞不清楚啦，对吧？蒋介石呢撤销不平等条约啦。废除不平等条约可不可以？所有战争所签的条约都是不平等条约，没有一个是平等条约。战输的人，你若不去用消灭，就是爱投降嘛，啊，投降就是爱赔偿嘛，绝对不平等嘛，这简单啊。你想看卖哦？当我小时候。他就课本讲，哇、哦，蒋介石、蒋公哦，啊，废除不平等条约，好伟大哦！基本来拢讲讲，哎，胡说八道啊！不平等条约怎么废除？不可能废除。除了讲，以条约里底有下，说什么条件之下可以废除？啊，那无拢无可能啊！签了就是签了，啊，真简单嘛。那不平等条约可以废除，我请问你。恁家卖买厝，卖卖厝无？要甲人签约无？签签的，甲你这代还是你的顶代，讲拢无算，不准算。因为即马一间厝1000万，啊，以前一间厝才100万，所以无准算，迄不平等条约，安尼使无？迄若袂使废除，你这条约就不可以废除了。这简单的道路啊，对道理啊，很简单呢，没有特殊呢。所以，咱来这里受训，咱学的是法律，恁就爱读个足清楚。真济代志爱小想诶，中国人足爱玩文字游戏，中国人骑马弄死人，会判有罪甲判无罪，红包送较济就判无罪，啊那红包歹算，甲你判死刑，啊免人甲你判。骑马，迄个马，骑马弄死人，驰马伤人，驰你知影吼？骑，驰马伤人，红包送好大包嘞，变作马驰伤人，马家己走去弄死人个啦，安敢有罪？有罪无？无罪啊！啊，中国人你算就算这套啊，啊，你台湾人戆戆啊，记载伊算啊，军事法庭。军事官检方即马取消诶，即马回归什么民法？这是什么意思？迄是完全健康诶呢？什么人会当占领台湾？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呢？中华民国未使哩呢？所以伊诶军事法庭本来都爱取消掉，军法爱取消掉，只不过是马英九利用这边诶洪仲丘诶事件，趁机会甲取消掉诶，啊无伊无遐好死啦。真正无遐好死啦，因为照战争法来底，台湾人唔免做兵，啊，你免做兵，自然就免受伊军法的审判。这个司法的审判嘛不对呢，司法的审判都爱照咱台湾人原来的法律去定呢。日本时代的法律哪能定，都爱照迄呢？但是拢无照起工来啊，拢记载。因讲长讲短，啊、已经2:40了吼，等下3:30的时阵吼，大家爱马上回楼卡要翕相，啊、哦，马上要回楼卡翕相，3:30，所以你若要行李要准备吼，我即摆要休10分钟，互你去准备你的行李，啊、哦，会记哩，翕相的时间是2分钟、3分钟就结束呀，你唔通翕无着啊，啊，若翕无着吼，后摆来补翕哦，来。多谢各位，谢谢。各位，请起立。